是黄晓明。来，我们掌声欢迎黄晓明。哎，小明，我听说一开始啊，导演觉得你可能太帅了。对啊，演反面不像，演反面就得长得像葛优那样的啊。你自己开始相信这点吗？谁说长得难看的就一定是坏人？对，长得好的就一定是那个。但我还真的是个好人，我还真的就是演了一个坏蛋。那现在比较流行，你像布拉德皮特尔就演无耻的混蛋，就那种邪那种感觉，那我觉得很爽，演坏人。其实小明也是应该不止一次看到我们的选手们了。现在天使的比赛已经进入到8进7了，你会越来越看重女孩子身上哪一方面的特质是符合天使的标准的？其实我有一次曾经说过，我说我觉得每一个善良的、有爱心的女孩子，都是一个天使，都是一位美丽的天使。所以我觉得爱心很重要。那我喜欢女孩子，就是散发出那种祥和的那种气质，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，对于我来说。今天呢，小明也给我们带来了一份礼物，就是他的一首歌曲，也是《风声》中的插曲，名字就叫《风声》。没有，是电影《风声》的同名电影主题曲。也是主题曲。对，叫《风声》。好，我们请黄晓明为我们带来电影《风声》的主题曲《风声》，有请。谢谢。你该懂我不过是好事，一邪一正我会是谁的替身，真作假时假当真。若你看出我那无形的伤痕，你该懂我看你的眼神，一邪一正我会是谁的替身，真作假时假当真。每半年风声，命运却留下指纹，爱你却不能过问。别走漏风声，爱我比敌对残忍，灿烂却是尽黄昏。每半年风声，命运却留下指纹，爱你却不能过问。别走漏风声，爱我比敌对残忍，灿烂却是尽黄昏。别走漏风声，爱你却比死更冷，灿烂却